想看十万特效，这个没啥，暂时没啥机会吧。这跟刚才一样的套路呀，这有啥难度啊？兜里两个加血挺好的，无底洞一个金蝉，另外一个无底洞加血，然后还有什么晶晶啥的，谁啊？下回合啊，看谁有。哎呦我操，5500两下，镜台两下，我操，这攻击真他妈高，一下。哎，我塑料变板感知卡就很 OK 啊。好，又有精了，龙宫继续秒，四星还是有难度的，但是他们血很少其实啊。一速起纸人，对，他起这个的，因为他速度快，然后他速度快，精轻能精轻到化生，我操，都没精啊，有点啊小失误，不过不要紧，我得出宝宝了，我这血没够烟雨。无底洞精，化生加血，无底洞精，好啊，这个那个无底洞意识是真的挺强的，对，这样满血了 ，OK， 状态恢复回来了。打他也不疼，感谢来了来了迪，谢谢兄弟送出的魔兽药诀，峰回路转舒服，就一个怪，好，瞬击没瞬死，俩怪会法术，龙宫聚着群秒，无底洞落加血。咱的力皮速度快，给我封上了，这回合没出手，血推的舒服，拉起化生四，化生四推伤，这种高难度任务才能体验，对不对？曾经的梦幻，因为没人挂机，宝宝又被干飞一个，我日，你们还是亲戚啊，他名字是大古17啊，晶晶，我他妈没咒语了，我现在就是个弟弟，现叠都来不及了，摊牌吧兄弟们，直接出坤吧，小心拉闸，对面的五个怪速度好快啊，对，现在就加血不管，他们伤害虽然高啊，但是贫血，我操，我也翘了，好，拉起了化亲密度100 OK， 龙宫啊多秒秒，他们血不多了啊，感谢深入瀑布王的心送出的抓拐，抓出的落叶萧萧，哎呦我操，9000多血了，哎呦我日，哎呦我日，5000血，哎呀呀呀，我日，这俩赵公子和洛点点
哦，这哥俩是一起的啊，孩子也能龙卷，也还行啊 ，OK 啊，干死一个怪，扶摇万里，炸了个1500，其他的炸不动。青青，拉我。哎呦，牛逼啊！爆炸宝宝啊！好，坤，我就知道你得飞。5900，哎呦我操，真他妈疼！打他还2800呢，打他4100。哎！赵公子拉起来秒，惊涛骇浪啊！想办法拉我啊！我出这个宝宝啊，我们就过了啊。贼鸡儿刺激，他们有5个怪，我们有5个人，有没有人能扛住两下？一个下，两个，三个，完了，最后一定要下滑到我了，神一下，哎 ，OK，OK， 过了啊，看我啊，看我表演，平砍，4个9转死4个怪啊。4300出盾，2100，他们带感知啊。